你好，欢迎收看后弦的人，我是阿吉啊。后弦吹海啤，后尾来找找咱台湾传统的十大海啤，鹦鹉、里昂沙、三枪、四马加、五变、六加辣、七情、八七、九毛黑、十毛七。啊，这传统的十大海啤呢，啊，咱过来拜托咱台湾第一个啊，米其林必比登推荐的板德中破塞。东乡台菜的大头师来帮咱做料理，啊，希望呢各位老兴趣下当呢，啊，台湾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第一项呢，要甲各位介绍的鱼啊，叫做五阿鱼，吼，人咧讲鹦鹉就代表伊是上好食的鱼啊。啊，较早呢，五阿鱼非常的贵，吼，拢伫海钓，吼，啊，一般五阿鱼呢，伊生长的所在呢是。伫迄个算近海的所在，哦，差不多水深两公尺到二十公尺左右，吼，是伊适合的生长的所在。我鱼的学名叫多鳞四肢马吧，伊这鱼有一个特征，吼，就是伊的头前有四支丝啦，做成镜头啊，伊会用这四支呢去伫遐摸了底啊，做成咧看有啥物是不伫附近安尼。哦，是真趣味一种鱼啊！吼，啊，伊个目睭会较歪，伊个嘴个部分安尼。啊，我鱼有分做大概三种板头啦，吼，一公斤以上个啊，吼，人家叫做顶鳄；啊，一公斤以下个呢叫大鳄；啊，500公斤以下个叫做鳄鱼。真一般咱食滴是养殖个吼，主要拢是鳄鱼，就是较细只个吼。1994年啊，咱屏东有一个这个业者吼。伊对新加坡迄边引进五阿鱼的一只仔啊入来，哎呦，发现讲，这五阿鱼其实伊算真珍贵吼，伊命较薄啦吼，较惊寒，吼，所以伊只要伫个温度14度以下啦，就拢会飘伊啦，吼，所以上好饲的所在就是伫咱台湾的南部，吼，咱的台南、高雄、屏东遮，啊，若个去哩就较无遐尼适合吧，因为主要是。温度的关系，啊，因为我是一般伊修行的时间吼，拢是伫个我中秋节到咱的过年过吼，这个春天吼，这颗粒啊，才是上开济的一个时阵啦吼。啊，我是本身呢，因为伊的肉质较硬，啊，饲佫少，吼，啊，所以大人囡仔来食拢都方便的啦吼。啊，伊的料理方式啊，几落种的吼。真侪人吼，会甲摕来做成迄个鱼的干的方式来拍干啦吼，拢有啦吼。啊，咱今仔日节目呢，我会带各位吼去屏东来了解这五阿鱼吼，伊的状况吼，伊的咧饲的环境到底是生做安那吼。垦丁列车呢，但是咱今仔无要去垦丁吼，因为咱今仔是要去迄个枋寮啦。啊，枋寮的经过呢，这个东港街，会当来这个所在细细看看，吼，这样啊，真趣味啦。东港上有名的乌昂城哦，哎，哦，这有招潮蟹哦，哎。咱今仔走做的就是咱的五阿鱼吼，这是咱鱼啊吼排名第一的哦。啊，五阿鱼一般呢，古早拢是伫海啊钓，即马已经有咧人工饲养啊吼。啊，饲的所在大部分拢伫咧较热的所在啊，就是咱的南部哦，尤其咱的屏东哦。屏东这个所在除了饲石斑以外，哦，伊同款有饲着这五阿鱼哦，因为五阿鱼的价钱袂歹哦，所以因即块咧啊拢有咧饲。啊，伊啊屏东遮吼。伊大部分拢是即室内池啊啦吼，你当看到真侪拢室内池啊。啊，因遮啊足特别哦，因遮大部分呢，即个温啊吼，拢是牵贡去外海哦。所以有当时你也去到因的出海口啊看，一支敢那就是每一个温啊的血管同款哦，足趣味的啦吼。啊，有机会你外当来即个新农社区遮来体验因的即五阿鱼的鱼的干，啊，佮有真侪无同款的即、這个。旅程哦，吼，会当参观看卖啊的吼。咱今仔来到屏东的这个枋寮，我来到这新山屿哦，这新农社区，
哎、欸，老师你好。嗨，阿四你好、欸，欢迎到我们的新山里新农社区。哦，铜牌奖，嘿，金牌农村竞赛，我们是铜牌奖。哦，嘿，对，今年。对对对对对，我们大家新农社区，我们家是大宗都是养石斑，还有五仔鱼。一个社区的话，就是说七成八成都是养殖业。啊，我们两三小班哈、啊，比较吃一下大只，所以我们就会当全鱼利用，所以伊不只有肉通好食，吼啊，我们将伊的废弃物、鱼卵萃取出来，做一挂我的保养品。阿哥，这乖乖。哦，乖乖。嘿，对，专台湾县区，我家有两三小班的乖乖。哎呦，你的鱼是我的鱼是、哦、嘿鱼、哦、对鱼啊，我这几个鱼主要是要吃鱼，嘿该好吃哦，真的哦，鱼是这里哦，嘿对、啊、现在大家都通用是只说旁边这里鱼，你可能怕你的关系啊，但是我们老师呢要带我们去做这个鱼鱼的鱼的干，嘿对，再来准备来准备一下，我来洗一下手的哦。啊，我鱼哈，有个人有看到的，当作是沙白鱼。嗯。和沙白鱼无同，就是这鳍。哦。好，沙白鱼它是安尼，全部拢黏的。嗯。伊这是分开，啊，伊只有一个鱿鱼线，有没有？哦。好，伊这是个。也锤。伊这嘿锤食物哈，伊这是用这嘿触须嘿，对，伊就是安尼。啊，伊就是伫迄安尼端午节有无？啊，伊就会较靠岸，要捕卵、饲卵，迄阵较好抓，所以就才叫我阿去，嘿，安尼。好，来看先看老师。好，来，按要做鱼的竿是这边，含它鱼也无共吼，按就先去鳞，嘿，对，蓝怕怕的，怕清气。不要紧吼，就安尼。来来，谢谢你。嘿，谢谢。来拍了，来，搁过来就是爱安尼，伊只皮伊落肉较厚的所在，哎，对，较只偏头，嘿，对，头安尼，好，安尼，安尼，嘿，对，安尼，嘿，对，嘿，对，嘿，留个头，啊，尾也是大只，弯刀，因为等下爱要开，按料的是有无？嗯，我伫这个骨的顶端，啊，有看到这两骨，哎呀，看较开，卖好全部迄落鱼就好，嗯，好，安尼，嘿，安尼，安尼。将翅拔起来，拔起啊！嘿，对啊，将翅拔起来，要让伊袂臭臭无？你只有一个动脉血管，只有两条，按 IQ 出来，啊，只有阿仔无？按用这个切吗？切大用哦。吐我开。嘿，有接一个膜啊啦，有一个膜啊，吼，大用我开了。用我开。阿了，按用叶啊。叶吧。伊就大约离这个家里。哦。来，你看我迄个，这样，有无？有无？这大动脉是血管。哦。哦，安尼，好来，安尼将伊洗好清气，遐血迹拢撸好清气，安尼，啊洗好白白。你搁做拢一定爱洗好清气，安尼，啊将伊撸好清气。这袂做伊个，刚刚无说你个，把酒吐吐。哈哈哈！来，他看个家。我看个家。好，安尼做伊个落浸伊个落。椰料，哎、欸，嘿，好来。椰叶干吼，最常爱啃瓦古。伊是日本的北海道那边的做法啦。伊、欸、以前是日本的人去掠鱼啊，无、欸、北海道那边很冷，啊，伊就浸海水，啊，就打白蜡浸梅，啊，做伊就打讲椰叶干。啊，安家台湾、嗯、北海道是冰箱，安家是烤箱，欸、所以安袂冻吼。安只搁做诶，拢伫个伫冷气房，吼、有冷气，好吹。我是用绍兴酒、米酒、盐，嘿，一比四。一比四哦。嘿，对哦，吼。盐一哦。盐一。哦哦。啊，这四。哦哦。安尼，啊了是安怎安尼？来浸。浸落酒来这。嘿，来按摩。哦。可以，迄落味会当食入去。哦。嘿。嘿，小生一个啊，吼，安尼，吼，生一个了，吼，安搭用这，安要称，阿姨就称过，安尼开，你是不是看到？
只，其实啊，伊等到伊这种的刀法，就是讲啊做蝴蝶切法吼，安尼，啊伊就用个竹篙啊，啊豆拢白白的掉掉的，安尼，嘿掉掉啊，恁去帮好伊，烤烘一下啊，伊呀经过烤烘一下，伊个迄落肉质无嘛一个较结实，啊伊个油脂也是很好，介好食吼。来，安尼，来，嘿，对，看你下，好不？鱼的肝啊，鱼的肝，鱼的鱼，好，保安哦，还有下来哦，下来的，再来一个顶来哦，阿仔呀，还做新人的，拍较早咧拍沙白鱼竿还是，鱼啊，差不多安尼吼，嘿，对，拢是安尼个拍。香台菜海味料理，哎，要来找咱的中破西料理啊！哎，西诶，嗨，哦，我今日带你要来料理啦。嘿，哦，咱来先介啊，各位介绍一下，这咱台湾第一个米其林版图的中破西，咱的东乡的大头西吼，必比登推荐。对，可以，因为这肉质较油，吼，咱那个用蒸的，要蒸是我先盐好加一下，安尼，买当是胡椒盐，搁胡椒盐生了较乌，哦，那料大。这个太白粉，安尼等下开，哎，酥恰恰，好。嗯，这样会安尼中中啊，哦。然后咧打针，啊，这我阿爷爱煎到啥物程度？煎好，这边手我有看到咧色，它咧冰冰，哦，好定型啊。骨还是迄个头的部分弄到熟，看咧，哦，啊，佮出来佮继续，啊，就是袂当浸白烟，你若白烟的温度伤悬，温度伤悬就焦顶啊，焦顶就咧臭味大，啊，你若佮无插伊，迄个所在就用煲伊、烤伊安尼，哦，咱即只鱼啊，应该嘛差不多啊，感觉嘛是油加够大。穿透的色啊，啊你个煮落去黏黏的，内面结冰，哦无开，哇那色啊，吸油脂，嗯，轻拍，来身上的油脂，哦，我刚才已经逼油了嘛吼，这个身上的油脂。咱今日来到台湾第一个吼米其林必米登推荐的这板德中破西吼，咱的大头西家，赶快来料理咱的十大传统的这个海味啦吼，鹦鹉啦吼，咱鹦鹉鱼，咱鹦鹉鱼，咱今仔日咱做啥物料理？因为鹦鹉鱼的肉是油嘛，吼细致嘛，所以我就用香煎呈现伊肉迄个甜脆，啊来个咱食的肉迄个做米啊入口即话迄个口感，安尼。安尼，咱来食看卖啊！哦，米米米哦，这伊个鱼肉丸，阮就惊油啦吼，酥酥胖胖脆脆，对，还阁袂甘油，对。不过摊那个真的是，我是用铸铁锅来蒸的，啊，来个硬经过迄个逼油的方式，把迄油全部拢逼过出来，然后打蒸啊，要上到蒸一个，把迄油酥酥的，所以安尼就食得袂油腻的感觉。嘿，哦，啊，我是一般的哦。那海鸭翅的较大只，迄位叫大顶鹅，大顶鹅，迄足贵的，咱买袂起，咱有剩有限啦吼，所以咱食这养殖的吼，咱养殖的即嘛是咱台湾的冰冻吼，上介济啦，咱台南人啊有咧饲，但是冰冻较济吼。
届这个好言找海边的节目啊，是咱文化部给咱赞助的。啊，那咱啊有机会呢，后壁咱会阁继续来翕这方面的这个节目。啊，当然在过程当中呢，咱咧讲台语呢，每一个所在的台语使用的方法无啥共款，所以无啥物正确阁无正确的所在。哦，啊，但是呢，咱还是要直接讲一下哦，确实讲，其实咱的台语伫每一个所在吼，伊的用法、伊的讲法有无共款的差别。哦，啊，所以你啊，如果感觉讲，安那讲唔对，啊，要怎讲较好？另外当吼，是阮影片来较，同人讲，即句话要怎讲较好？吼，咱会当互相来参考看卖下吼。再一出呢，甲各位讲声谢谢，收看咱后面人的节目。啊，那有机会呢，会记得帮阮分享、按赞、点阅，吼，感谢各位，再见。今仔日唔卖好闲啦。